今天的这一切是我对你的心意，谢谢你这些日子来的照顾与陪伴。我们在青春的时光一起哭过、笑过，也在青春的尾端依然拥有彼此。这份属于我们的回忆，希望我们老了的时候，你还可以依偎在我身旁，听我跟你慢慢的倾诉我们余生的漫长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嫁给他。